今天呢，我们就来到千岛湖的鱼博物馆，大家参观一下。我们在鱼博物馆呢看到了非常多鱼，还有很多鱼标本。那我们接下来的调查任务呢就跟这种鱼有关系，走，出发。这边就是我们孵化的场所了，是整个亚洲最大的一个地方。哇，咱们现在要去干什么呀？我们现在去看一下干孵化的小鱼，然后小鱼鱼宝宝是吗？张少峰，鲟鱼养殖基地技术人员，在见识这次味道调查的神秘美食之前，我们要跟他一起去认识一下这种鱼。哦，这里就是我们的孵化场所，也是国家级的良工厂。哇，这是四个月的鱼苗，四个月的鱼苗，杂交型，可以拿起来看一下吗？可以的，它的生命力非常顽强，又不好抓是吧？啊，是的。真的生命力很顽强，因为非常活跃，一直在，虽然是小鱼，但是非常有力道。对，还有它背部其实有点扎，对，这个是它的骨板，就保护自己的一种手段。我怕它咬我，因为它看起来很凶，有点像鲨鱼的样子。但是它没有牙齿。它没有牙齿。对，这个鱼是我们自己进行人工培育的，狮翅鲟的副本和达斯黄的母本。进行繁殖，杂交的，对、哦。然后这个鱼呢，继承两种循环鱼的优点，就长得大，长得快。然后到了3年以后呢，我们要鉴定这个鲟鱼的公母。哦，就是现在我看不出来它是雄还是雌。对。阿峰告诉我们，挑选出来的雌鱼会被精心照料，用来制作被称为黑色黄金的鱼子酱。一条雌鱼一般要养殖7年左右才能产卵，成熟的鲟鱼体重15%都是由鱼卵组成的。近年来，千岛湖鲟鱼养殖业蓬勃发展，作为一种经济鱼种，不断创造着巨大的经济效益。如今，千岛湖鱼子酱的产业规模已经占领全球1/3的市场，成为全球最大的鱼子酱生产基地之一。咱们为什么要往里面加冰呀？因为这个鱼的话，虽然说是冷水鱼，但是温度太低的话，它也不愿意活动。就让它处于一个休眠的状态。对。阿峰告诉我们，这里是暂养池，在取鱼子酱之前，鲟鱼需要在这里进行暂养。那么，体型如此庞大的鲟鱼，要如何被抬上运送管道呢？咱们怎么把它抓起来？直接抱。那我们现在。要开始把鱼抬起来了，看看这条大鱼，要3个人才能弄起来。3个人还不一定。抱起来了。对，一开始看到它很安静在下面，其实它还是很有活力的。是的。这真的是我在做味道调查里面见过最大的鱼，最重的鱼。这条比味道调查员还大的鲟鱼被放到管道后，控制室就会打开冲水阀门，直接把鱼冲到生产车间，开始鱼子酱的制作。这里的温度也非常低。是的，要保持在16度以下。制作鱼子酱的工艺古老而精致，需要在低温环境下15分钟之内完成16道工序。鱼卵取出之后，要进行冰水清洗，将多余的杂质冲洗掉后，进入加工车间进行搓卵。做这个的话也是一个技术，因为它需要的是你手上的力道，就手指的力道。比如说按下去之后，按下去会破。对，你用力的按，它肯定会破的。搓好的鱼卵需要再次用冰水进行冲洗，而洗好之后的鱼卵还需要进行人工拣选，将破卵等杂质细挑出来，最大限度地保证鱼子酱的品质。现在就可以尝一下这个鱼卵，因为它已经清洗干净了。可以打开口罩吗？可以。
那个香味是慢慢渗出来的。它这个的话跟我们腌制好的是不一样，完全两种风味，这种风味更加清新一点。对，精心挑选之后的鱼卵要进行称重，并且要根据相应的比例加盐搅拌，腌制好的鱼子酱要装在固定规格的罐子中储存。那现在已经就是我们的最后一个步骤了，就是排水。因为如果水多的话，它制作出来的鱼子酱它就水汪汪的，就跟粥一样，就品质极差。对，多余的水分排除掉以后呢，那它就会每一粒晶莹饱满。除了制作精细之外，鱼子酱的吃法也有讲究。将鱼子酱放在壶口，以人体的温度温化片刻，可以增加鱼子酱馥郁的口感，也最大限度地保留了鱼子酱本身的鲜美滋味。